我一定要改变他的命运。你回来了。他一个勾结北烈的小人，你怎么能相信他呢？所以你是将一个未发生的罪名扣在一个没有犯过错的人身上。如果你执意要杀他，我们就此别过。我既不想你现在伤心，又怕你将来难过。我只要阻止陆渊进宫，只要带他离开江都城，那后面的一切都不会发生了。消失这么久，这点小花招就想让我原谅你，想得美。都这么晚了，沈公子弄这些有的没的，还不如早点休息了吧。谁都是这般的花言巧语吗？我可不信，我见你，见到我也没那么高兴呀。你这次回来还走吗？